欢迎来到商业财经频道。鲍威尔这次说了什么？国会山焦点全美直播。2025年6月24日，美联储主席杰罗姆·鲍威尔出席美国众议院金融服务委员会，发表半年度货币政策报告。这场发言是鲍威尔今年迄今为止最重要的政策信号释放。他的关键词是2个字：观望。We are well positioned to wait. We don't need to be in a hurry to cut. 翻译过来就是我们不急于降息，现在最好等等。美国经济到底稳不稳？鲍威尔列出几项数据：就业强劲，GDP 温和增长，通胀高但在回落。这听上去像一份还算满意的体检报告。就业率 3.9%， 接近充分就业。就业数据强劲是鲍威尔不急的底气。工资增速已略放缓，但仍高于通胀水平。通胀核心 PCE 在 2.8% 左右，虽仍高于目标，但低于2022年的 6% 高峰。鲍威尔承认，降通胀的进展比我们想象的慢。为什么鲍威尔坚持不降息？鲍威尔担心3件事：通胀反复，如果现在就降息，通胀可能死灰复燃；关税风险，拜登和特朗普都在炒贸易壁垒，新一轮输入性通胀或已在路上；市场预期太超前，华尔街的3次降息压住，和美联储的节奏并不一致，关税加通胀等于双重风险，这是鲍威尔发言中最关键的暗线。Tariffs could push up prices ... The effects may be transitory or persistent。鲍威尔的潜台词是：我也不知道这些关税会造成多大麻烦，但先别动。这跟2006年的次贷是可控的，形成了奇妙的历史回音。特朗普开骂，鲍威尔回怼。特朗普在 Truth Social 平台发文：鲍威尔是个傻瓜，利率太高，美国纳税人正为此付出惨重代价。而鲍威尔选择在国会直接回应：我们制定政策不看政治，只看数据。这番言辞直接把央行独立性这个老问题又拉回台前。华尔街怎么解读这场发言？标普500下跌 0.9%， 科技股领跌。10年期美债收益率升至 4.32%。黄金冲高回落，维持在3300美元上下震荡。市场的结论是，鲍威尔比我们想象的更谨慎，降息可能何时来？从点阵图和鲍威尔话语中可以看出，7月不可能，9月观望中略偏鸽派，12月可能性较大，前提是通胀稳定回落。美联储与政治的严密较量，2024年总统大选已造成政治空气紧张。鲍威尔正在做的是捍卫央行的独立性，他面对特朗普压力时依然不动如山，这是他任期最大考验之一。数据依赖策略还稳吗？鲍威尔反复强调 We are data dependent， 这4个字是美联储的护身符，也是他打太极的工具。但是如果数据自身也摇摆不定，这张盾牌还能管用多久？通胀走向重新定价的时代，2025年的通胀结构已变，房租趋稳，食品高位震荡，医疗刚刚开始上涨，关税或成新推手。我们正进入一个价格重定锚的时代。鲍威尔必须看懂这一轮波动是否只是表面平静，加息、降息多空对决实录，机构预期依据说明，高盛9月降息1次，就业疲软与通胀放缓，摩根大通等待至12月，政治敏感期不动手更安全。彭博经济社全年不降息，结构性高通胀未消除，中美贸易摩擦卷土重来。2025年，美国对中国电动车芯片加征新关税，这场关税战可能直接推高输入型通胀，抬高美国家庭消费成本，限制企业利润，影响股市。鲍威尔必须在通胀和增长之间踩好钢丝。谁才是鲍威尔的最大对手？不是特朗普，不是通胀，而是市场本身。金融市场总想提前预判美联储，这对追求稳的鲍威尔是最大挑战。对美债、美元、黄金的影响，美债收益率上行，压力加剧，美元短期强势，但若鲍威尔转鸽，则或回调。黄金政治风险叠加，货币观望，维持震荡上涨。全球市场怎么接招？欧洲央行已开启降息，形成政策背离。日元依旧谨慎，通胀预期上升。新兴市场面临美元走强加资本流出双重压力，中国会如何应对？人民币短期承压，中国央行继续以我为主，债市、房地产等仍需更多政策支持。投资者下一步该怎么走？股市
谨慎追高，聚焦盈利能力强的龙头股。2. 债市，美债短端收益率仍具吸引力。3. 黄金，长线配置仍优，但需规避回调。4. 外汇，美元保持强势，非美货币仍有压力。5. 比特币等加密资产，利率不降不利于风险偏好。这是2025的鲍威尔时刻。鲍威尔这次说的不仅是暂时不动，更是在对市场政客、通胀、贸易战，甚至全世界喊话：稳住，我们能赢。但这是一场没有硝烟的战斗，前方的路依然迷雾重重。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开启深度认知之旅，期待下集。